我还睡着呢，我这遛完狗回来了，干啥呀？你再晒一会儿吧。我本来说我出去逛街的时候吃东西来着，但是今天太饿了，我一会儿还得去猫屋什么的，所以说可能得下午才能逛街。我先弄点吃的去吧，好吧？舒服呀，晒吧晒吧。你这叫啥？你晒一会儿对你皮肤病好，轻易晒不到太阳你。行了，儿子，你在这睡着呢，你回笼子呗，我出个门。哎呦，本来说今天逛街去呢，结果，哎呦，先去把核酸做了吧。我不是过两天要回青岛吗？那边要求做核酸，哎呦，我还没做过核酸呢。去医院吧，小姐，你回去吧，好吧？哎呦，2点多了，阿强也回笼子待着，好不好？爸不太信任你，我可能到晚上才能回来，啊。晒着呢，给你介绍个新朋友。哎呦，我干脆把它放开得了。它本来身上也没有那个毛癣了，只是在恢复阶段。你看我过2天就要走了，我朋友来招呼的话，肯定不放心啊。他吃喝拉撒什么的，就是在外边最好和他们一块吃、一块拉、一块喝就行了。行了，我出门哈，乖乖的，不能欺负他，知道吗？经过这么几天的相处啊，也感情应该也 OK 了啊。你看，互相也都没那么敏感了。行，到医院了。我第一次做核酸，而且我不太喜欢来医院这种地方，会让我感觉很不自在。啊，是在这吗？好像是吧。唉，完了，我太尴尬了。我第一次做核酸，有点恶心，你知道吗？我中午吃了螺蛳粉，然后我就心里面有点不好意思。然后最后那护士让我打开那个试管的时候，我一不小心把试管打翻了。哎呦，我都尴尬死我了！我的天，我现在脸都红了。然后他又重新弄了那个液体倒进去的。哎呦，好，做完了 ，OK， 赶紧走了，去逛逛街。2 hours later。分开那边，会爱边啊，心会变。Hello，Good morning， 不是 Good morning， 哦，回来了，啊，到家已经天黑了，准备遛狗去了。我进去看看猫咪。今天你们表现的好的话，待会儿还能出去放风。但你不行，小九，你得先回笼子待一会儿，好不好？下午关系处的咋样啊？你们？哦，溜溜雪啊，溜溜雪啊，